岁末年终寒冬送暖，皮农有限电视公司捐赠一批物资关怀弱势，包括吹风机、电锅、快煮壶、棉被等家电、寝室及琳琅满目的营养补充品，市价约20万元，在皮农县幸福物资银行进行捐赠仪式。县府社会处长刘美淑代表县政府颁赠感谢状，谢谢有线电视业者连续4年挹注物资银行资源，让更多弱势民众得到最实质的帮助。在我们物资银行的这个捐赠活动，每一年都是事先调查过我们物资银行比较缺少的品项来做捐赠。那像今年就特别在我们的一些会加热的电器上面，像那个电锅煮水热水壶，那还有棉被哈，还有吹风机，为我们屏东多一度哈的一个爱心捐赠，非常的感谢。这些物资也是我们特别缺乏的一个品项。有线电视业者表示，希望捐赠物资能让弱势家庭过个好年，也希望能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期待更多善心人士及企业一起来关怀弱势，让社会充满更多温暖。这些东西我们希望很快的就能够流动出去，那在这个岁末年终呢，也希望这一些需要的人能够来这一边取用。那我们也在此呼吁各行各业能够提供一点点的协助，那这些一点点的协助呢，对这些需要的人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帮忙。你们平壤真的是也是每年这个时候都真的是尽心尽力在帮我们筹一些很多的资源来。除捐赠物资，有线电视业者更与社会处社工人员一同到长治乡访视弱势个案。独居的陈姓民众常吃冷食，他们送来电锅及一袋食品，让他能在寒冬中吃热食暖暖胃。那也希望在我们屏东这么温暖的一个地方，带给这些独居啦、低收这些长辈们拿一些温暖。那我们略尽绵薄之力，那我们也希望在有限的资源提供他们最真正切实有用到的物资。帮你送电锅还有那个物资，对不？我们社会很温暖。一行人也来到这位郑先生的租屋处，他因受伤行动不便无法工作，房租跟生活费都靠一位热心民众杨先生资助。有线电视业者特别送来住行器及物资，希望透过辅具让他的生活品质更好。妈妈这边比较好近一点，我最方便啊。关山有线电视，趁着岁末寒冬的时候，那配合屏东县政府社会处，那去做这一些低收的访视，那顺便也尽我们的一份绵薄之力。有线电视业者在岁末寒冬关怀访视弱势家户，送上最实用的物品，盼透过物资捐赠为弱势族群注入一股暖流。记者张如英、刘建荣采访报道。